感觉换毛好漫长啊，终于熬出来了。还记得他前段的样子吗？小狐狸还得是毛茸茸才好看呀，这才刚开始，过段毛发会更厚呢。哎呀，太好摸了，抄袭。我喜欢你。好吧，就让你摸一下。哇，毛茸茸的，超级好摸。别走呀，有完没完了，白脸。哎呀，什么意思嘛？除了我，谁稀得摸你呀、啊？